欢迎回来，正在进行的是今天的第二大场，南京 Hero 九进对阵到深圳 DYG 的比赛。目前 Hero 是1-0暂时领先，而且第一把是一个翻盘局啊，也看到了好久不见的心痕重归赛场，跟诗约是做出了一个轮换。第一把诗约的话，猪八戒在前期就是可能跟队伍有点脱节，整体的配合不是很好。刚评论区有聊到嘛，就是站视野的方式可能要稍微小心一些，然后因为前期的逆风导致他的装备不是特别的好，所以中期坦度整体的阵容都不是很够。对，折枝轮换我们也不陌生了，又开始了。是的，其实包括今天是 DYG， 我也很好奇他有没有可能会做出轮换。小新小乐不提了，我们刚刚介绍很多了。然后其实他们在发育路也引入了原来 MD 的孤离，也是 K 甲的一名发育路选手，都有可能。看一看双方的第二局，趁着 DYG 是败方，选边是来到了一个红色方。Hero 这边一般攻本，刚刚其实在红色方 Hero 也搬了攻本，这应该是把小E的攻本给锁住了，还是蓝色方直接搬大桥。就是无论在 Hero 九进在蓝色方，还是 DYG 在蓝色方，都是一搬了大桥。陈梦溪，那么南京 Hero 九刚刚已经使用过鲁班大师加黄忠的组合，那这一把放在外面的谭爷赵怀真，红尘万象，要不要给星痕拿一把站边？赵怀真选出来应该是了。那 DYG 这边是可以选择鲁班大师的，夏洛特上一把深圳 DYG 已经用过了，拿戈亚。那戈亚这边的话 Hero 九这边也没有使用，戈雅技巧满，甚至无法让我认真起来呀。那大概率的话，南京 Hero 九进这里就是一个王昭君加上有可能是夏洛特的组合，要不要直接出？这边的技巧满已经亮了，王昭君亮了，夏洛特要不要出？还是说可以先给给九库？还是要摇摆一下，因为现在比赛里面能用的站边太多了。是的，已经放弃了做个淑女，虞姬打戈雅。那这样的话 DYG 这第三手要不要直接把干将给出了？可以，因为前面的效果干将打虞姬打王昭君的效果都非常不错，要不要直接锁打定点把？还是要先把凯给拿一下？就坦克也的优先级在所有队伍当中前三手优先级是比较高的。对，他到后面就被搬，而且这边夏侯惇对面也用过了。这把上到班位上了吗？后者的板位。那这样的话 Hero 这边是可以把干将给处理掉的。是，然后反观深圳 DYG 开始搬星痕的夏洛特了。听路西法说最近一直在练站边，要找手感，我先尊重搬一下。对，先搬银阵。星痕确实是一名天赋非常高的选手，然后包括他转到中单，然后现在再回到对抗路狂铁。狂铁这边打技巧满还是比较好打的。是的，在前期对线把机枪满威胁的点给处理掉，这时候要不要搬干将？海月，那应该是一个单前排阵容，怕 DYG 这边选择主动开团，那我感觉干将可以直接出了呀。是的，或者他可以留到最后守康的位，因为南京 Hero 九进中路也已经锁了嘛，看看他怎么想。那感觉南京 Hero 九进这里应该可能会配一个偏功能辅，孙膑这个点，就是 DYG 这边第四手可以锁。是，怎么说？不客观的说，刘邦，我是个好人。这样的话就是要打一个蔡文姬，蔡文姬就是打对线了。蔡文姬其实在昨天 MTG 其实是出了一把，那场对面我记得是孙膑。蔡文姬其实在上赛季末的时候有出场，频次慢慢的升高了，但是整体的胜率不是很高。这个英雄以前是用它来打对线，因为它的二技能有两段的弹弹乐、司空震、以雷霆击碎黑暗。刘志打击小满，这是什么说法？主要是司空震打蔡文姬以及戈亚的话都是比较好打的，如果凯的话利用自己打凯的话利用自己的一个续航回血还是比较能抗衡的。要锁吗？直接锁，锁了，很自信，应该是司空震边路，估计是带个狂暴之类的。哇，星痕，你除了这个夏洛特、纪晓满之类的，还练了这一手。第一把就给我们亮相了一手绝活，
然后上一场比赛有一个非常不错表现的小新，这一局使用了一个西施也是带控制的可以打节奏的中路法师，但其实这把拉过来的话不一定有足够的伤害能秒掉，就比如拉过来这个牛魔或者说召唤针还是比较缺伤害的，依靠割压一个人的输出的话。看一下心痕这里要不要换狂暴，就是看这个四公阵走打野还是走边路，应该是走到一个边路了，走边。然后无畏这把使用到的是赵怀真，那应该是职业赛场上第一次看到边路四公阵打边路技巧满，是这两个英雄碰撞不知道会摩擦出一个怎样的火花。还真是，因为技巧满本来就是一个新朋友嘛。深圳 DYG 这边的话那就要看这把小新的一个准度了。嗯，这把论前期的强度哪边更好打一些？前期的强度的话下路对线虞姬加牛魔是看这个虞姬的一技能准不准了，但这边科亚这边毕竟是自己的一个机动性加上对线强度还有一个蔡文姬可以续航。嗯，上路的话我感觉可能司空正这边要稍微占优一点，而且他可能清兵的速率也会相对更快一些，虽然纪小满确实现在算是边路一霸，而且他带的是一个狂暴，是的，他可以打一波爆发，跟对面是有一战之力的。如果说王昭君清完兵线跟赵怀真往上路靠一波，他们的这个控制链是足够让司空正在上路打开节奏的。第二把两边的阵容都给我们眼前一亮，是的，感觉为了今天的比赛是做了很多充足的准备的。上赛季我相信大家都对哲教在赛场上席卷的这个坦野包括开创了巅峰对决的一套阵容，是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没想到在我们夏季赛开赛 HERO 的第一场比赛又开创了一个新的走对抗路。是的，虽然司空正走对抗路不是第一次见了，但是是这个赛季第一次，而且是第一次对到纪晓满这个英雄，应该是训练赛练过的。这一把深圳 DYG 可能在下路对线上假使这个虞姬没有一技能每发都准还是稍微占点优势，因为毕竟戈亚他对线能力上是完全不虚的，尤其是到了四级之后有黑沙爆弹，然后还有蔡文姬的二技能弹弹乐和一技能的续航。不过我感觉牛魔这边还是会跟正面去打一个四，然后让虞姬自己在下路去抗压，然后利用自己召唤针加牛魔前期的一个强度想可以虚住清下野区，先去上半轴搅乱一池春水，然后让下路慢慢扛压，再拖后期发育，跟他们上一局的节奏一样的。对，那看看深圳 DYG 这一局开局是否也能像他们上一局一样打得非常的坚决以及果断，在前期建立起不小的优势，一起来期待一下今天的第二大场的第二小局，南京黑 e 酒精蓝色方红色方深圳 DYG， 把时间给到现场的观众们，全军出击，到比赛，大家好，我是小鹿。大家好，我是北岛。中路先抢一波兵线，大家不要小看牛魔现在这个英雄的强度啊，不仅有双抗的提升，然后其实他的这个一技能伤害量也挺高的，有一个斩杀的伤害，对，抢线速度很快，直接开狂暴一级打了一波，在一级的纪晓满是没有办法跟有狂暴的司空正去抗衡的，三个人一块来了，这把感觉在上半图的火力会交汇的比较多，是两边都算是一个站边，再一顶接一个冰冻到了，直接冻到了小心拿回来，没有伤害能跟，对，只能是抢一下这个河道之灵。中路兵线这一波是给到了赵怀真，想要回卡河道之灵也被南京 hero 酒精这里抢下来，好主动啊，这一局 hero 选择了主动出击，就这把应该是两边的射手都在下路一 v 一，然后上半图都是四 v 四，帮无畏卡一个视野，如果是一 v 一的情况下的话，那傲寒就要稍微稳定发育一下了，对，在塔下戈亚毕竟对线还是强，嗯，这把也可以关注一下千城戈亚的出装，因为其实像上赛季的巅峰对决基本上都是出碎星锤，然后大部分的选手都是只出一件隐刃的攻速装，就是更快的去成型，嗯，然后这个版本虽然说戈亚砍了一次又回调了一下，但是对于普攻的影响是很大的，这个英雄还是比较依赖频繁的普攻去打出强补那一下补伤害的，拉过来没动到再用一技能，因为出了无尽加隐刃的话加上自己铭文的一个
调整已经到达了60%。是的，动到了。我在接大招，但是这是个蔡文姬，有逼出了进化。两边的对抗都到四级了，但是小乐这里纪晓满有点被压线了，所以等级上是稍稍落后了一些。心痕的司空震，清完边线来中路，打一波3-2。不过 DYG 这边是蔡文姬跟根亚也是往中路靠了。那这样的话，司空震露头就可以纪晓满把下一波对抗度的线提前去清了。嗯，一人一波，没拉到。这把 Hero 对于中轴的敏感度很高，因为他得让西施给动起来，他得让王昭君动起来，不能让西施主动去溜边。哎，一剑中了大闪，王昭君拿到第一滴血。我今天的王昭君还有昨天90%的王昭君都给我留下好深刻的印象啊，因为他们刚刚是把西施的位置卡到了从蓝 buff 走内侧的一个站位，是导致西施第一时间没有办法跟队友汇合来到正面。我牵着这边走位也是比较靠前了，连闪现都没有交出来就被开到了。这个就是我们说的一个连锁反应啊，因为南京黑九进一直在抱团抢中，那么西施永远都是慢一步溜边的，再蹲，直接顶拉回来，下一技能逼个闪，蔡文姬这个位置把戈亚接过来，千城丢了一个强化普攻，这里是动到了，但是伤害是不够的，闪现1-2拉，拉回来之后再来一个一技能扬杀，接一个黑沙爆弹，那么这一波是被深圳 DYG 打回来了。小乐直接闪现上去一技能，这波是南京 Hero 九进先牛魔蹲到了一个西施，想主动打一波，但是没想到被西施大招的两段拉给拉了回来，造成了击杀。然后后面赶来的王昭君也是被收下了，伤了 1-2，大招开起来，以雷霆，暂时击不碎，先要发育一会儿。4:30中的时间。现在深圳 DYG 的选择是把戈亚接到，又是被控到了，直接大招连控啊，两段拉回来，戈亚的闪又没交出来，伤害不够，一技能再拨了一下，哇，上路也是一v一在操作，吃了个血包啊，直接上去用1-2A。哇，今天两边打都很凶啊，刚刚第一波是千城走位的一个失误，他从发育路转到中路来想回去，但是河道视野是被 Hero 九进这边站住了的，他属于是一个连探扫，走位有点着急了，他在5分钟之内连续阵亡2次，经济是有点低了，两波他本来是觉得可能下路容易出事儿，所以就把戈亚接到中路来，但是中路两波都是这个三角形的窄口，抢包小马这边是没闪的，打一套但这一波是只有一个队友赶了过来，很差的，因为这把戈亚带的是一个闪现，第一时间如果闪现没有躲到第一波控制，后面就会被连环控制和伤害造成击杀了。好不容易中路打了一波回来，但是两边可能在这个转线的细节上稍微有点大意了，而且他 DYD 这个阵容如果逆风的话，其实就算两段拉过来，戈亚这边输出是很低的，主要是这一把小易又是使用的是个凯，其实他只能进场担当一个前排的作用，就西施拉过来只有戈亚和纪晓满能够跟输出，但纪晓满如果把所有的输出都打在这个前排身上，那南京 Hero 九进这边的司空震以及虞姬输出位置就比较好找了，而且 Hero 这里的阵容其实留人能力很强的，纪晓满你如果敢上去一二 A 你打伤害，你不留个二的话你根本走不掉，就他们 Hero 九进这边是一个 combo 链的一个阵容，是的，牛魔的大招加王昭君的二技能以及无畏的一个拉，而且随着这么时间的推移，傲寒的这个虞姬发育的非常的顺畅，就基本上是没有这么受限的，本身前期 1v1 对线上他可能稍微有点弱于戈亚，这里中路是拉到了赵怀真，有霸体阴阳逆转一技能再拨了一下把小易给拨开，但是小易的伤害已经挂上去了，这里四个人围殴凯，然后正面星河一个人架过去，然后切一下后排，达到了司空震二连击破，小易一丝血活到了最后，小易一打四又出来了，小心的两个关键拉非常关键，是又是一个拉没中，是第一波小心二技能拉到了这个赵怀真，然后配合队友利用自己凯的惩击造成击杀，有后续的第二个拉司空震大招都没开出来，直接被秒掉了。那这边司空震阵亡2次之后，经济也是比较低的，3800块，又打回来了 DYG。
现在场面上又恢复到了一个均势。所以说小新这名选手之前在 BOA、BOA 会打中和也不奇怪了，他是一个进攻性很强的选手，就他自己能带节奏、嗯、所以西施在目前的版本其实出场率已经不是很高的情况下，除了像苏州 KSG 一曲自己的招牌，这是动倒，但伤害是肯定不够的，现在很少队伍会拿西施了。对，现在这个凯的弹度已经起来了，小新现在一键半已经出了一个暗夜小甲，而且这边是有一手可以奶的蔡文姬的，又是两段拉，拉回来牛魔。戈亚给了一个强化普攻，然后大招反开，趁机抽下牛魔的人头，锋芒毕露。二技能挥了两刀。现在南京黑友酒精不能盲目的去跟深圳 DYG 去占视野了。就是你如果一个人占视野的话，很有可能就被西施两段拉拉回去。而且深圳 DYG 在打这个中路的两波团的时候，基本上他都是放弃了一条边线，然后五个人全部爆中，牺牲自己的边路线权，然后把中路河道视野给抢过来。嗯，他抓住了南京黑友酒精，因为刚刚司空的阵亡了两波之后，他想要去发育的这个意图。天地的蔡文姬，管归一，开启大招奶回来。这把铃铛也是早早的把梦魇给做出来了，毕竟对面的回血阵容还是比较多的，一个凯加上一个蔡文姬的回复，凯的E包括姬小满，来看一下刚才这波团的回放。先看虞姬和牛魔上路刚露头，然后知道是少人的，阴阳逆转攻回去，一个惩击成套的伤害，出下了赵怀真的人头，小E一个人一扛了四，但是有队友这里给他疯狂的拆火，然后戈亚的黑哨炮弹是留到了最后，卡住了对面追击的步伐。第二波又是西施的拉两段，然后左下角的主画面上牛魔又被打了一套，应该是第一时间卡了牛魔二技能 CD 的一个时间差、嗯、只能说这两波节奏稍微给 DYG 的C 位喘了口气，知道了，打一套拿回来，打不出什么事儿来。刚刚是在画面刚切的时候，星辰这边应该是点到了这个大招，这样的话大招进入 CD 了。马上十分钟了，还是要看十分钟的龙团，因为两边的经济现在咬得非常死。我刚注意到了小新的出装啊，工具至极，他又出了一双韧性鞋，然后魔道之石加上一个辉月，就只负责拉人，只负责一技能，一个拉没拉到，给控。纪小满特意伤害很高，把位给打残了，叫了一个二二往后撤了一下。那这条龙，那你这酒精有点难拿了，因为赵怀真已经被打了一半的状态，可以把第一条暗影暴君顺利的拿下。把上线放了之后，再继续中下中下控半图。就现在南京黑友酒精这边想直接开的话也比较难，就算牛魔大招开到了这边，四公阵强行跟的话，其实留一手拉是很容易阻挡他们进行输出的。对，而且现在虞姬的破晓也没做出来，还是要往后期去拖一拖，等虞姬吧。不过现在凯的装备也非常好，马上要做出了自己的第四件的不祥，已经小马甲穿起来了。对，把边线全部放给纪小满来补，看一下西施的位置，再绕躲到了南巴夫的草丛里面，再蹲，还在等一技能穿了一下，应该是听到声音了，好稳。南京黑友酒精其实在上赛季的场均时长就比较的久，他们非常擅长打大会。哎，又是一个大招两段拉、哦、这波又身边队友离得有点远，赵怀真上去打起来三个，打个拆火一技能摸到了两个，司空震大招进场了，全部扎堆站了，因为是蔡文姬的阵容又被拉到了，鞋连控控住了，前面还有个凯分割了一下战场，所以队友这里不敢跟。就是每次当星辰这边的司空震想跟出的时候，小新的第二段拉总是会好，有一个拉会等着他进场。我们本来看到这个蔡文姬开启了自己的一三回复的时候，全部扎堆的时候感觉要击碎黑暗了，但是这个西施始终留了一手。那这样的话星辰死的三次都是被小新的拉给造成的。是的，第一波两段拉拿回来牛魔，大闪已经开到了三个人，这时候
幸恩觉得是一个很好的输出机会，但是侥幸的第二个拉又好了，然后凯正好把河道的这个窄口给封住了，拿回来一个蔡文姬动到了，一技能穿了一下，有回复，奶起来了。蔡文姬集影之后，现在有一个圣杯，所以奶量还是比较可观。就是现在 DYG 的阵型做得特别好，就是当西施拉到人之后，小一这边的凯开大去阻隔南京 Q 军这边其他人的一个输出，让自己家四个队友安稳的把西施拉到的那个目标造成集火。我也憋不住了，憋了个制裁出来，发现一剑梦魇可能限制不到，因为王昭君的技能可能在中间卡位置的时候就已经要交掉了，如果说在大招不能命中多人的情况下，他没办法第一时间碰到那个回血的单位。对，再蹲没拉到，反手丢了个二，看一下纪小满的位置，卡了个红仙草，正面想要去拉两个，但是不是很好去开呀、而且纪小满也没有露头，所以南京悠悠酒精是选择了撤退。不过是把暗影主宰先锋放到了下路，可以直接逼这个下路二塔。红野区卡一下位置，凯挤在前面，再磨一字长蛇阵，有一个纪小满在草丛里等着赵怀真，不让他过去下二塔，顺利拔掉。而且先闪拉，拉到了，丢了个二技能，戈亚交了一个黑沙炮弹过去，但是司空震用自己的位移走掉了，小一在这边集火，赵怀真一技能拨到了两个，蔡文姬有奶量可以又拿到了赵怀真，提出了王昭君的一个闪现，他无畏的位置稍微有点脱节，能救回来没有大招霸体，但是小乐跟上了技能，又是小心两个关键的拉，两脚一个飞踢，哇，这个西施有三个主宰先锋，等一下可以好好问一下路西法这个西施他怎么评价，毕竟他应该对一起的西施很了解，小新今天两把很亮眼啊，第一把的一星虽然说输了，但是他也打出了一个不错的表现。是的，卡了一下位置，现在这个西施站在前面，南京黑月酒精有点难受了，有波兵的，照道理是赵怀真上来骗一波伤害，或者是牛魔往前挤一挤，但是这两个人往前的时候，赵怀真可能好点，他有霸体，但是牛魔你就被逼一定要交技能了。刚刚是第一波小心的西施拉到了司空震，然后被队友牛魔拆火极限救下来了，对，第二波又是隔墙卡了一波视野拉到了赵怀真，配合队友的伤害造成击杀，又是拉到牛魔，拉到了队友离得很远，直接秒，瞬秒啊！然后司空震的侧翼想要击进去，但是追不到，又被纪小满给踢了回来。打了一波零换二，一个二一，有两路兵线的，想打持续吊点。发现深圳 DYG 这一把他的战术就是执行非常到位，我只要拉到，我五个人集火，就让小一在前面看视野，然后让小新找机会在侧面拉，又拉到了赵怀真，两段拉回来，还给了个二技能击飞，有大招霸体崩回去，差一丝哥呀，黑沙爆弹里面有强普，小乐在侧面卡过来，踢回来一个王昭君，踩了一下被踹回去了，吊直接秒了，一个二一。一闪一打三，切掉了西施，还在追点，戈亚交出了一个二技能，三打一，而且有蔡文姬的一个回复奶回来了，只剩下一个牛魔大闪，他起了两个人，但是兵线怎么清啊，中路有炮车要进去了，下路还有超级兵呢，司空震刚刚复活出来想要去先秒人，牛魔把人先顶出来，可是深圳 DYG 谁也不管，只管点水晶，让我们恭喜深圳 DYG 一比一把比分扳平，好亮眼的西施，这一把的 MVP 应该跑不掉了。小新之前 Awok 教练在带队 BOA 的时候，他就对于小新这名选手给予了最高的评价，他认为是一名非常有潜力的新生代选手。我们也看到这个赛季很多的新人绽放了光芒，包括像昨天的季节啊，然后小智啊，理想等等，今天又让我们认识到一位新朋友叫做小新，稍事休息一下，听一下评论区三位老师的看法。啊，小新的这个西施怎么说，刚刚小鹿也 Q 到了，让西法评价一下。我觉得这个西施真的玩得很好吧，主要是我觉得西施玩的好点在哪里，是在于他的卡视野小技巧，就是他能在就是刚好视野里你见到我的时候，但其实你已经看到我的一技能了，所以你会发现他每波都很关键，包括他的蹲草蹲到牛魔，然后金身摁的速度和闪现，我觉得这是年轻人该有的反应速度，也是他我觉得非常高的一个职业素养吧，我觉得在比赛上的专注度是。当这个阵容已经出来了之后，神盾 DYG 这首西施就会非常好发挥，因为你要看一下对面的阵容，牛魔不管是赵怀真
牛魔还是虞姬，每一个英雄的施法前摇都非常的长、嗯、那西施就是专门抓这种施法前摇很长的英雄的，没错，就比如说你的虞姬呆呆的前放一技能的时候是不是要抬手，有这个时候西施就可以拉你，尤其是牛魔，我觉得牛魔这英雄是最伤的，最伤的，因为牛魔要去战视野，牛魔战视野的时候他需要去二技能走，但他二技能走的时候他有个前摇，这个时候如果就是西施很容易抓他的前摇，而且这把其实大招也有前摇，对，看好深圳 DYG 的原因其实不并不是这个五楼的西施、嗯，而是这个四楼的蔡文姬，因为我觉得蔡文姬这个英雄在这个版本，就是大家以前的说就是脚短嘛，跟不上，有时候跟不上打团的时候跟不上人家奶，腿短，对，但他一技能经过加强之后，他一技能是加一速的，然后可以追得上，就是格雅，你会发现他有时候团战的时候，哎，松着那波红叶狙击场真的很帅，而且对面都是残血了，而且站位比较那个集中，所以说那波落地我以为要收割了，但蔡文姬一个大招。全奶起来了，一个都没打，排了一大口，而且其实也拉到了那个司空震。是那波都感觉说，星痕他的这个司空震，感觉是要有一波非常漂亮的终结了。对，对，觉得应该都要把他的这些人都把对手都收掉了。但是这个蔡文姬，然后包括像小新的这个西施，然后我觉得像小乐，我们赛前有聊到他的那个常用英雄就写了一个纪晓满。对，这就是自信。哦，最后三个二一连招踢死了虞姬。哇，那一波。高地那波水晶就是全水晶面前那波，我真的真的帅，真的帅，给我跟老王都看震惊掉了，真的是震惊掉了，因为太丝滑了，三段二一的话全部都提到了，是还是最后一波也打出来了，我觉得他拿到这个英雄自己应该也是会比较自信的，很自信，对，所以其实这一句的话我们看到深圳 DYG 也是把比分扳平了嘛，然后包括这套阵容整体大家配合的也还是非常不错的，对，觉得他们在这个休赛期应该也还是下了不少的苦功夫、啊。去练了很多的一个英雄和体系吧，对，那你看 Hero 这局他在对抗路选择了用四空阵去打，但四空阵呢我感觉整局下来能够拼的一波只有在一级你开黄暴的那一波，对，就是他抢线然后你开黄暴去 A 他人的时候之后就真的再也都打不过了，对，因为小满这个英雄二级本身就很强势，就是二级他能一直强势到后期、嗯、这个英雄，所以我觉得四空阵可能是在训练赛当中有所尝试，就是试过这个四空阵去打到小满。他可能想的是我拿这个英雄是为了我打团后期去切 C1 的时候好用，但确实碰到 C 位很容易碰到，但是有个蔡文姬你真的切不掉。是本局的 MVP 也是给到了深圳 DYG 的小星西施，当之无愧，给自己竖了个大拇指，我很棒。你确实很棒啊，这局的西施却表现很亮眼。来到深圳 DYG 之后，虽然说第一局队伍是一个大顺风，然后被对手翻盘了，但是第二局的话是稳稳的拿下来了。对，他们掌握了整个中期的一个节奏主动权，因为在前期可能没有那么多的碰撞，两边的经济是差不多的，一直打到了中期往后走才开始慢慢的深圳 DYG 压回来一些，因为两边说实话我觉得就是技能接的都很好，就是西施自己的开团能力，包括其实这边南京黑水酒精这边无畏跟铃铛的一个 combo 衔接都是衔接的很好的、嗯、对，但也是我们所说的那种就是牛魔太难受了，牛魔要进去顶视野，然后就要被西施拉进去拉，对，他不得不去踩这个视野嘛。啊，这波是一个预判，就预判你会往前走，对。感觉这两天中路选手给我们留下的印象都还是很深刻的，因为中路更多都是节奏位，他们需要在全场去掌控一个中期的节奏带领。而且这个版本因为弹野的一个存在性，其实有时候中路还更多的会拿大法师，所以你会看到中路选手很多亮眼的表现。对，那这波的辉月躲得非常的快，但后续你看无畏拉到然后司空震的一个进场，结果这一口奶，对，对，我们刚刚就是在说这一波嘛，蔡文姬开大之后然后再开个一技能把大都奶回来了，对，真的切不掉，因为你这边又没有那么高的爆发，全都是慢慢磨的，你像司空震啊，包括虞姬，他等到虞姬成型太久了，而且蔡文姬确实在中期有点，对，而且蔡文姬的大招是有一个就是被动的，就是他能给加双抗，对，加双抗给血量最少的一名就是英雄可以加到双抗和回血，然后那波他第一时间是西施血量比较少，所以他第一时间奶了西施一口、嗯、然后西施血量奶回来他又给自己，就是等于是他自己成了血量最少，他又给自己奶了一口，导致司空震进去之后就都没有收掉，嗯，因为司空震最后也是被西施给拉到了嘛，对，所以感觉他们进场的时候可能也是没有抓住那个点，无畏这一局跟铃铛的配合可以说是接了好多波 combo 了，我觉得很棒、嗯、已经接得很好了，但是有的时候就是差了点伤害没秒掉被抬血抬上来了，对，比如说打凯的时候你发现凯有时候一滴血太肉了，抬出去了之后然后蔡文姬又给他奶了，然后你后续追击也不好追击，对，嗯，是这把阵容的话其实两边都有一些创新吧，
对，蔡文姬的话在这赛季也是刚看到嘛，对，所以我觉得其实对于两边的选手来说，包括对于教练来说，可能也都是想要说在我们常规赛比较初期的一个阶段，因为今天毕竟才是常规赛的第二天嘛，对的，对，然后大家其实想更多的先去尝试更多的阵容，然后不是说以结果为导向，对，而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希望选手啊和教练啊包括大家在场上能够收获更多的经验。没错，好的，感谢峡谷月行座驾上汽大众新途岳，祝你越战越勇 carry 全场，动感越野皮肤点亮王者战场，高效动能速战速决拿下比赛，登录上汽大众官网体验一把愉悦至上。选骁龙痛快赢，第二代骁龙八移动平台现已换新登场，这是全新 Snapdragon Elite Gaming 特性，带来更具沉浸感的竞技游戏体验。感谢行业合作伙伴骁龙对赛事的大力支持。那现在双方已经战成1-1平了。第一把的话，其实看到南京69竞也是逆风翻盘嘛，对。然后他们在第二把又做出了一个人员上的轮换，然后又拿出了比较冷门的司空阵，所以我觉得今天 Hero 还是有挺多大胆的尝试的。这个就是九折，我觉得他会尝试更多。没错。好的，让我们共同期待，稍休息，马上回来。